样的月光，一样的脚在心电器。不单止月光是一样的，原来什么都是一样的。你看到这个改变的难处了吗？一样的冬天，一样的下着冰冷的雨，一样的疼爱，一样的在风中堆积。各位，刚才我唱的一小段的《一样的月光》里面的慢板，就我简单的看到它每一句的开头都是一样的。好，我们一起来看看吧。写其实人是有非常非常深沉的意识的，那就是月光、心电器、冬天冰冷的雨、尘埃、风中堆积，什么都是一样的，就包括我们的喜和乐、我们的笑容、我们的泪水也是一样的。但是日子真的是过得一样的吗？我和你的关系还是一样的吗？这样的排比在普通话的情况当然是没有问题的嘛。反正我把一样的唱成一样的月光垃圾多没有问题，我把它唱成一样的冬天那 Merido 也行，我再把它唱成一样的尘埃，这里我加了一些蓝调的感觉啊。可是在普通话里面唱一样的也是没有问题的，所以在这种情况我们要把它改变成粤语是非常非常的难的。我这样说你肯定不相信，那我就来填一句。你看这第一样没变的是月光，和这个月光是掉在这个心电器的这个地方，这个地方在台湾上，我们在香港在内地也不能填这个地方名，所以你可以看看我把它填成什么样。这是我的第一句，同样晚空里明月照影社区变异，看到了，这里有明月回应了月光，我只能填一个同样，包括了这里的一样一样，我没有办法掉在心电器，我填了社区变异，那就包括了所有的地方，你住在香港澳门，住在内地，住在国外也好，一样的看到社区变异，那就是童年时你见到的情况跟现在不一样。看到吗？这里已经很明显的不同，我不能这样说，同样晚空里，同样嘟嘟嘟嘟嘟嘟，同样的冬天，同样的，我不能把同样靠背到每一句的开头，这里肯定达不到原来国语词这种排比的趣味。看看我其他的句子吧，同样在冬季，同样刮起了冰冷雨丝，跟冬天冰冷的雨也是相关的，夜空堆积了是纷飞的那些废纸，跟尘埃空中堆积也是差不多的。好了，这里不能再用同样了，旧日那笑面，旧日那眼泪，旧日那张脸，彼此仍旧挂念，这里跟一样的笑容，一样的泪水，一样的日子，一样的我和你，大致上的味道都差不多啊。好了，现在我唱一次我的粤语版本吧。同样晚空里明月照影社区变异，同样这冬季，同样挂起了冰冷雨丝，夜空堆积了是纷飞的那些废纸，旧日那笑面，旧日那眼泪，旧日那张脸，彼此仍旧挂念。这个改变大致上是这样的，能完成这个慢板，其他都不成问题了。今天晚上我会把这个完成，交给阿印，让我们一起来听听阿印怎么样演绎这首这么长的《一样的月光》吧。好了，今天分享先到这里了，我是卡洛斯，喜欢我的视频的，请关注、点赞及转发，再见。